你对我来说是世界上最特别、最天才的画家。你不觉得你画得好，但是你设计了我的整个世界，我的整个人生。苏旺，苏旺。虽然苏旺的出现非常意外，我不得不接受家里突然多了个小兔崽子的现实。这是什么花？你可以叫它月亮草。这好像是我第一次看你画完一幅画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有一个人对我的画满意，我就满足了。我打算收购一家漫画公司。先给我找件外套。从明天开始，我会24小时贴身看你。他才刚成年，这样的极品一定要做到。看来我画工确实不错。我的男主角最终跟漫画里一样，出来找到了他的主人。